大家好，这里是正在播出的热线十二，我是主持人小辉，欢迎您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首先进入法治动态。日前，最高人民检察院联合全国妇联下发通知，要求检察机关与妇联加强对侵害妇女儿童权益犯罪的惩治打击，推动未成年人司法保护社会知识体系建设，促进妇女儿童保护法律体系健全完善。日前，最高人民检察院联合全国妇联下发关于建立共同推动保护妇女儿童权益工作合作机制的通知。通知指出，检察机关和妇联组织要构建妇女儿童权益保护联动机制，各级妇联组织发现妇女儿童被家暴、性侵或者民事行政合法权益被侵害等线索，或涉检来信来访的，应及时将案件线索或涉检信访材料移送同级检察院，受理的检察院应当及时处置，快速办理，并将处理结果反馈妇联组织。其中，对性侵未成年人的案件，应当监督公安机关及时立案，实行一站式取证，保障有效惩治犯罪。接下来进入今日热度榜。您所关心的就是我们关注的，一起来看看有哪些热点事件登上了今天的榜单。我们看排在首位的是，拖欠农民工工资加付50%以上赔偿金。近日，国务院公布了《保障农民工工资支付条例》，明确对违反规定拖欠农民工工资逾期不支付的，向劳动者加付应付金额50%以上、100%以下的赔偿金。那涉嫌构成拒不支付劳动报酬罪的，及时移送司法机关追究刑事责任。我们来看排在第二位的是，撤回也没用，微信聊天记录成证据。近日，福建证监局公布的一则行政处罚决定书显示，上海山钢董事长、法定代表人刘长江内幕交易冠福股份，被责令依法处理非法持有的冠福股份股票，并处以60万元的罚款。那在该案当中呢，刘长江获取内幕信息的渠道之一是微信，其中还包括了一条已经撤回了的消息，但是这些聊天记录最终都被作为了证据。我们来看排在第三位的是，女司机连撞违停汽车。日前，浙江杭州一辆汽车横停在停车位前的通道上，堵住了一辆正常停放的汽车，那被堵的汽车呢无法驶出。女车主先后11次撞击违停汽车的侧面，直到将违停汽车撞开以后才驶离了现场。第二天，女车主投案自首，目前案件呢正在处理当中。对此啊，很多网友呢表示有话要说，有网友就说了，用错误来惩罚错误，这是不可取的办法。还有网友说了，应该是双边惩罚，违停必罚，但这不能成为故意毁坏的借口。好了，以上呢就是今日热度榜的全部内容。在这里呢，我们也要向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征集一下，如果您有好的新闻线索，可以通过我们屏幕下方的电子邮箱来联系我们。更多的移动视频，请您扫描二维码下载央视频客户端观看。好，接下来进入今日聚焦。最近一段45度让路法的动画视频呢，在网络热传。视频当中啊，两条车道上的车辆呢，同时向两边斜向避让45度，为后方的救护车让出了一条生命的通道。礼让特种车辆不仅是每一个交通参与者的义务和责任，更是对生命的尊重和敬畏。1月1号下午1点多钟，湖北宜都高坝洲镇一居民家中发生火情。宜都市消防救援大队出警途中，在一个十字路口遇上红灯，前方两车道有3辆私家车正在排队等待通行。在听到消防车的警笛声，并确定对向无车辆后，3辆车不约而同地选择45度主动让道。其实消防车出动的话，就是争分夺秒的事情。我觉得这是一个，我们大家都应该做的吧。车主们45度让路的行为，不仅给消防车让出了一条生命救援通道，节省了宝贵的救援时间，更成为了道路上文明礼让的典范。
给特种车辆让行也是给生命让行。福建莆田的一位电动车驾驶员见消防车无法通过拥堵路段，便下车指挥交通，因此成了网红。2019年12月31号下午，福建莆田消防接到报警，霞林街道板头小区突发火灾，消防车随即赶往现场。当消防车行驶到莆田市历城大道北磨路口时，路面拥堵，消防车多次鸣喇叭喊话提醒，但前方的两辆车辆仍未礼让。当时你们在路口被堵了多久？大概1分20秒左右吧。然后当时情况怎么样？当时情况我很急，车上喇叭一直狂按，一直喊话，一样都没，一直没反应。这时，在前方待行区的一位骑电动车的男子主动下车，在路面上指挥车辆让行，疏导交通。这一幕被路口的监控记录了下来。就是觉得消防车那个拉着警笛嘛，出警肯定是急事，然后就想着早一点让消防车通过。那时候是路口刚好是那个红灯嘛，然后前面那个私家车可能是也是比较紧张，然后处理的好像不是太好，然后我就。比较急，然后就随手一个小小的举动，想不到，没想那么多，但是其实真的没想那么多。在热心男子的帮助下，消防车突出重围赶往现场。当天下午，火灾被及时扑灭，而这段视频被当地交警上传到社交平台上，不到一天时间变成了爆款视频，仅一个平台就已经突破了1亿的点击量，还收到了将近300万个点赞以及4.6万条的评论，为我们这个消防救援队伍这个取得了最佳的救援时间，所以说特别的感谢你，你是最棒的。我也希望越来越多的这个社会人士啊，这个看到我们消防车通行的时候，帮助大家一起疏导交通，这样的话有利于我们的生命救援。此外，消防和交警部门也提醒，根据《道路交通安全法》的相关规定，如果因为给消防车等特种车辆让道而出现闯红灯、压实线等交通违规行为，不属于违章行为。相关部门也呼吁，大家在路上碰到鸣笛的救护车、消防车等特种车辆时，应尽快避让。不仅消防车遇到在执行任务中的警车、救护车等等这种特种车辆的驾驶员都有让行的义务。好，下面我们要连线的是央广评论员张斌，张斌老师您好。您好，小辉。嗯，谈一谈您的看法。应该说呀，这个甭管是警车还是救护车还是消防车，只要警笛一响，前面的肯定啊司机心情紧张，有的人呢还真不知道要让怎么让。如今这样一个视频呢，在网上啊引起了大家广泛的关注，终于知道了原来还有这个45度的让车法。当然了，这样一个让车法其实通过网络传播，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一种形式，让我们知道了一些让车的具体常识，同时呢也展现了我们当下在自媒体时代啊这样一种信息传播的深度和广度。哲学家培根就说过，这个新闻的价值或者说知识的价值啊，并不在于它本身，而在于它传播的深度和广度。让这样的好知识能够让更多的驾驶员知道，当然是好事。但是啊，我们也要强调啊，光有这个会让的技巧还不行，还要有一颗愿意让的心。会让和愿让，这是一体的两面，缺一不可。既体现了我们驾驶员的技巧，又体现了我们相应的素质。所以啊，我觉得不管是在我们的驾校的考试当中，还是在培训当中，加强相关的这种礼让特种车辆的意识，让他们真正呢在道路上让出这生命的通道。我觉得呀，这样一个视频，这样一个案例，确实值得我们点赞和学习。小辉，嗯，好的，谢谢张斌老师。好，我们继续热线关注。现在呢，这个扫描二维码支付的形式呢，可以说给我们的日常生活带来了很多的便利，也被越来越多的人使用。然而，在使用的过程当中，您得注意，要十分清晰地去辨别，有一些二维码它并不安全。广东的小王一天上班的时候，被朋友在 QQ 上紧急呼唤，原因是他的家人生病住院，需要做手术，需要微信支付手术费。但由于自己的微信没有绑定银行卡，请小王给他转款3500元求助，并索要了小王的银行卡号，并承诺会马上把这笔钱还到他的卡上。我不是打那个视频过去嘛，嗯，他是接了的，是他本人，但是他不说话，嗯，后面他说网络卡嘛，我也就没太去注意这件事情。他是先发一个那个银行的转账记录单给你，嗯，那个名字是我，卡号是我，嗯，他说要2个小时过后到账，然后后面我说，那我2个小时过后到账之后给你了，他说我表姐也是光，
做手术需要钱就急用嘛，然后就转给他了。而小王让朋友转款的方式就是用手机扫一扫，他用 QQ 中发来一个二维码，让小王小额转账，一次500元，小王转了4次，当第5次转账的时候，屏幕出现了提示，是一个什么文字来的，就是说对方就是说不安全嘛，就提示我，然后我转不过去，我说你这个二维码怎么那个，然后后面他又重新发了一个二维码给我，那我再转。然而2个小时之后，小王查看银行卡，发现朋友承诺归还的3500元并没有到账，而此时他的语音电话也无法接通。几经周折，小王联系上朋友后才知道他的 QQ 号早已被盗，自己被骗了。在整个过程中，小王跟对方视频，仅仅看到了对方闪了一下就挂断了，并没有语言的交流。相关安全专家表示，号码被盗要合成一张号码主人的头像并不是一件难事，而所谓的银行转账单据那就更简单了。市面上比较大的大银行的话，它这个都是可以进行一些伪造的，付款人账号这个也是可以改的，包括通知手机号码都可以去改，就是你想怎么编怎么编。他怎么来后台操作这个短信通知呢？这个从技术上面是也可以实现的，因为我们都知道通过伪基站啊，包括一些短信的群发器，都是可以自动编辑号码的，伪造一个银行的这个转账的信息。近年来，快捷支付实实在在给大家的生活带来了便捷，大街小巷也各处都是二维码，日常生活中少了现金交易，不法分子就会在有利可图的各类扫码转账中做文章。最重要的是做到在扫码之前先要跟官方、跟好友、跟正规渠道去核实有没有这样的事情的发生，那么确认了这个是一个正规的事情之后，那么确定好友确实要管你借钱，那么再通过扫码的方式去进行下一步操作，我觉得这还是一个比较安全的方式。近年来，各地检察机关深入贯彻中央关于支持民营企业发展的决策部署，全面落实最高检关于保障和促进民营企业健康发展的意见，立足检察职能，强化平等保护理念，为民营经济发展壮大提供有力的司法保障。那么我们跟他合作是2004年吧，跟他就是开始合作了，他开发，我帮他总承包。2007年，江苏昆山颇具影响力的某房地产公司要开发新楼盘，经过竞争，黄某的公司入选。黄某称，在3年前，自己与这家房地产公司就有合作，和其负责人陈某算是老朋友了。然而就在承建期间，陈某却向黄某提出，让他帮忙在正常的业务范围外再开点发票出来。他要省钱嘛，少交税给项目本来是1000块造价，他跟我讲，我们这样子，你加个200块，就这个意思。黄某称，陈某的房地产公司还有项目，如果得罪他，不仅再无合作机会，就连这次的工程款也可能拖欠。再三考虑之后，黄某答应了陈某的要求。我跟他合作了15年呀，好像是我们住了他20几个亿吧，帮他就增加了2亿。直到2018年，当地税务局到黄某的建筑公司进行查账时，发现了这个问题。后来嘛，我们就按照配合税务机关呀，该查的查呀，给我们补交税的交，给我们该罚的罚。总共我们补交了6000多万税吧。随后，黄某到当地公安机关自首，该案由当地公安机关移送至昆山市人民检察院审查起诉。经查，黄某公司并不是唯一一家为陈某虚开发票的公司。他为什么要答应开发商这样一个要求？开发商往往决定建筑商，比如说这个工程款的支付，比如说以后的合作，下游企业往往难以拒绝。那么7家建筑商呢，都是向他提供了6%-11%不等的这个建筑业普通发票，这个总共虚开了3亿元之多，这样一个量。为了收集所有与定罪量相关的证据，检察官们跑到了工地、公司等地进行走访，与企业经营者深入交流。我们还这个，走访了这个，劳动事业部门，也了解到他有10000多的员工，那这样一个企业。10000多名的员工，如果说我们就简单处理，把它起诉了，这个企业如果倒闭了，
那这一万多员工生计可能就难以为继，企业它的纳税、它的遵章守纪等方面一贯是比较良好的，哎，所以我们认为这种企业还是应当予以保护的。2018年12月19号，昆山市人民检察院对黄某等七人和其公司依法作出相对不起诉决定，同时对陈某的公司以虚开发票罪依法提起公诉。那我们呢，在贯彻宽严相济政策的同时，也不能搞宽大无边。犯罪源头性的企业，那我们还是要依法进行一个处理。没得哭出来，开心的。本来那个公司，我们公司买了一块地，本来是那个办公楼先盖了，差不多就停下来了，那个时候不弄了。那么到去年开始来继续弄起来，现在我们办公楼造好了，自己的办公大楼造起来了。我们不能机械办案啊，就不能说办一个案子倒了一片企业或者倒了一个企业。我们这个对于涉民营企业的案件啊，我们要努力营造这样一个公平的营商环境。在办理羁押必要性审查的案件中，山东省各级检察机关在严格审查、依法办案的前提下，充分维护在押人员的合法权益，体现了检察工作的司法人文关怀。2017年11月20号，汪某某等人作为某建设单位的主要负责人，为了赶工期、抢进度，在现场不具备打桩条件的情况下，仍要求施工人员进行施工，造成人员伤亡的安全生产事故。2017年11月23号，犯罪嫌疑人汪某某到高唐县公安局投案自首，并积极配合调查。同日，汪某某所在的高唐县某置业有限公司和施工方与被害人及被害人近亲属签订了赔偿协议书。2017年12月1号，此案被高唐县公安局移送高唐县人民检察院审查逮捕。2017年12月8号，高唐县人民检察院批准逮捕。2018年1月16号，犯罪嫌疑人汪某某胞弟向高唐县法院申请对汪某某进行羁押必要性审查。综合各方面的意见，我们认为就是对汪某某是否变更强制措施，影响的不只是他一个人，势必关系到工程的进度。另外，我们考虑到本案的案件事实基本已经查清，证据已经收集固定，汪某某负有直接的管理监督责任，但该起事故的发生也是由多方因素造成的，而且汪某某系初犯，有自首情节，其所在的这个公司也已经赔偿了被害人及其被害人的家属，得到了被害方的谅解。于是我们就是当天向这个高唐县公安局提出了变更强制措施的建议，给汪某某变更为取保候审的强制措施。目前，汪某某现在聊城市经济技术开发区接受社区矫正。近日，在北京昌平，一位老人失足掉进了冰窟窿，一名路过的小伙子主动上前救援，他努力地将落水老人托起，周围的人呢也将绳子扔到了河中，试图将两人拉上岸，最终老人被成功地救起，而救人的小伙子却匆匆地离开了现场。1月4号，北京昌平一名老人失足掉进温榆河冰窟窿里，小伙子主动上前救援，事后小伙未留姓名匆匆离开，多名网友为其点赞并公开寻人。1月7号，记者找到了救人的小伙子，他名叫王忠庆，是个物流司机。我看有人应该是掉冰窟里了，停车下去了，那个人已经在里面应该是冻僵了，反正我就知道还活着。我说我还会游泳，我说我过去看看，然后我就脱了衣服，我就过去了。冬天嘛，这游泳是真游不动了。下去了之后，我这也要沉底儿，有个救生圈来了，我给他挎着他那个两个胳膊，然后伸进去，要给他推出去，推不动。然后警察也在拽嘛，就我身上那个身上挂了很多伤，挺不拉疼的，感觉我也没什么太多知觉了。在众人的帮助下，两人被拉出冰窟窿。我们说这种事情也没必要报道，咱也不是什么英雄。我认为我做这个事情，我感觉应该去做，
就去做了。如果我不去救，也有别人去救，因为没打算让谁感谢。前不久，一名男子在广西南宁东站突然晕倒，幸亏车站的执勤特警及时实施心肺复苏，才化险为夷。近日，一名男子从北京乘车返回老家广西，在南宁东站售票厅中转买票时突然晕倒，正在巡逻的辅警发现倒地男子后，立即向派出所值班室报告。两分钟后，执勤特警赶到现场，对倒地男子进行急救。晚八点左右，我听到对讲机喊售票一有人晕倒，我和同事立即赶往现场，到达后发现一名男子倒在地上没有意识。值班室第一时间拨打了120急救电话，在急救医生的电话指导下，众人合力展开了救助。心肺复苏，医生说心肺复苏，看一下南广场那边。不用人工呼吸，我先看他嘴巴有没有力。先看我们进来的时候，这个也进去那个是不是吃东西？没见有。好的。我在急救医生电话指导下，对他进行了心肺复苏，大概一分钟后，他有了明显反应，状态也慢慢平稳。随后120急救车抵达现场，将男子送往医院。还可以走，行了，先上担架吧，有脉搏，走吧。据了解，晕倒的男子姓农，已经脱离生命危险。日前，第13届圆满假期结伴大使出发大会在北京工业大学举行。2020年1月5号，第13届圆满假期结伴大使出发大会暨2019年度结伴大使颁奖典礼在北京工业大学举办。本届活动将由北京几十所高校的1000名大学生入选成为结伴大使，利用寒假返乡的机会，每人去寻找家乡需要帮助的3名留守儿童，与孩子们结成长期的帮扶对象，为孩子们搭建一个美好的精神家园。它是一个非常好的亲情陪伴的一种方式，这也是我们精准帮扶的一个具体的呈现。全国这所有的大学的同学们都有机会能够参与到我们这圆满假期活动里面来，让他们都和自己的家乡这个土地上的这个父老乡亲和小朋友们，通过这样的一个活动，把情感和希望连接起来。近日，浙江临海发生一起交通事故，伤者被压在小货车下动弹不得，过路的市民纷纷伸出援手抬车救人。当天上午，一辆摩托车经过路口时，由于前方车辆突然减速，加上雨天道路湿滑，导致驾驶员从车上摔了下来。还没等他爬起来，后方一辆小货车冲了上来，直接将人压在了轮胎下。这危急的一幕正好被在路口执勤的交警们看到，他们赶紧冲到车旁尝试抬车救人。来，周边过路的一个灭地的驾驶员非常热心的，车子停下来，车门都没关，直接帮我们一起抬车，因为也比较重的，自发过来的，至少有6-7个。下面进入今天的法治速览，看看全国各地都发生了哪些法治事件。近日，海南海口海警局接到举报称，在澄迈县东水港附近海域，一艘船只上可能藏有走私冻品。经过搜寻，警方在目标海域发现可疑船只，经检查，船上有疑似走私冻品约100吨。随后，警方在东水港村港口海域岸边附近相继查获疑似走私冻品100余箱。此次查缉行动共查获涉案船舶一艘、货车一辆，疑似走私冻品约102吨，抓获涉案人员21名，目前案件正在进一步侦办中。近日，山东济南交警支队通报了一起特大伪造临时行驶机动车号牌案的相关案情。该案中，犯罪嫌疑人林某某自2016年6月至2019年3月，先后伪造并售出临牌25万余副，预估获利100万元左右，假临牌数量之大，在全国尚属首例。另外，民警在办案过程中还查获伪造的国家机关及企事业印章130枚。
近日，一辆由福州开往呼和浩特的列车行驶至信阳站时，列车长发现旅客赵某只购买了驻马店到信阳的短途票，却打算搭乘长途车。列车长要求赵某补票或下车，但遭到赵某拒绝，并对列车长进行辱骂殴打。乘警赶到现场后，立即对赵某采取强制措施，并带离列车。目前，赵某因寻衅滋事被公安机关处以行政拘留7日的处罚。近日，旅客刘女士报警称自己的手机在河北邯郸火车站丢失。经过调查，民警发现刘女士在候车室不小心将手机掉落，之后一名男子趁刘女士起身离开时伺机窃取，并将手机关机。在掌握该男子乘坐的车次后，民警在特370次列车7号车厢将该男子抓获。最终，该男子因盗窃他人财物被北京铁路警方依法行政拘留10日。下面我们来看一则警情通报。近日，吉林省四平市公安局面向全社会公开通缉重大涉黑在逃犯罪嫌疑人李俊峰，希望广大群众积极向公安机关举报或提供线索，对提供线索协助抓获在逃犯罪嫌疑人的，给予人民币20000元的奖励。好，节目的最后呢，我们来看发生在江西赣州的一场紧急救援。更多移动视频，请您扫描二维码下载央视频客户端观看。好了，观众朋友，今天的节目呢就是这样了，感谢您的收看，我是小辉，下次节目再见。